大家好，我是艾梦。在上期视频当中，我已经跟大家介绍了书写姿势和书写习惯对我们身体健康以及书写技术的提高都有什么影响，而且示范了一下站立书写的姿势。那这期视频当中，我就来给大家讲一下坐着书写的姿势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现代人都更习惯坐在椅子上，在桌子上写字。但是呢，在中国，椅子是唐代才有的，所以在此之前，古人写字通常都是站着或者坐在榻上写字。在书写的时候，胳膊都是悬空的，即便是写非常精致的小楷、小行书，都是悬肘写的。这对于我们来说有点不可思议，这需要极强的控笔能力。但是其实经过练习，我们也是可以做到悬肘书写的。下面我来示范一下，坐下来的时候身体放松，微微驼背，不要挺胸坐得笔直，这样视线不太好啊，也不要把脑袋离得很近，埋头苦干，这样的话，你的颈椎、腰椎都会受损，而且对视力也不太好。另外，离纸面太近的话呢，就像我上期提到的，你的对整个作品的把握也不太好，因为你只能看到很小的一块地方。初学者采用悬腕，要比悬肘会容易很多，特别是写一些中小楷的时候，会比较容易的就写出一些很漂亮的、自己很满意的字。但是如果用悬肘的话呢，就会感觉写字的时候啊，手啊、胳膊都颤颤巍巍的，写出来的字笔画歪歪扭扭，就会很容易让人丧气。即便如此，我还是建议大家鼓起勇气，勇敢地尝试一下悬肘。那为什么提倡悬肘呢？首先，这样写字看起来很有范儿，写古人的字儿就得有个古人的样儿。开玩笑啦，当我们去临摹一本字帖的时候，当然是要写得尽可能的像。学到书法家的表现方法，他采用了什么样的姿势去书写，当然会在很大程度上影响最终作品呈现出来的效果。悬肘能保证手臂有更大的活动空间，运笔流畅自如，不受拘束，特别是潇洒的行草书。一开始采用悬腕的话，写的字确实比悬肘要写得好看很多，但是很快就会遇到瓶颈，拘谨和整体感差的缺点，很久都没有办法解决。以线条练习为例，我们可以看到，当我们采用悬腕的方式书写线条的时候，活动空间非常的充足，我们的身体可以非常的舒展，写一根非常强的线条也完全没有问题。而当我们把胳膊肘放下来的时候，那笔的活动空间明显变小了。当我们采用枕腕的时候，空间变得更小了。而采用悬肘的话，只要给自己多一点点时间适应，也能写出漂亮的字，而且越熟练越轻松，笔画也洒脱。生活也是如此，那些让我们依赖的，也往往束缚着我们。即便是在点画之间，放下一时的得失，勇敢的犯错，有可能会打开一个意想不到的新世界。这算是书法教给我们的第二堂课吧。下一期我会详细的进一步介绍一下执笔的姿势，这是一个困扰很多新手的问题，特别是对于自学者也特别有意思。别忘了点赞、关注、分享给需要的小伙伴哦。